Huh? Huh? 我操！谁？来喽！都别拦我，我要兴奋了。
你到底是人是狗？好了好了好了，叫叫。啊！别看别看，大点声。嗯？别！啊！你等我啊！刚才是我听错了，一定是幻觉。有人。难道今天遇到太奶了？嗯？等他放松了，今天绝对遇到鬼了。周六拿回来。狗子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到底在哪里？看他那眼神，东瞅瞅西看，他找不到狗啊！给冒染，你。